各位观众，在《忆难忘》的戏里面，您看到了任礼、张刚、老朱三个军中的好友，他们喜欢上附近医院的护士文娟，文娟对任礼情有独钟，而任礼早已有了未婚妻，文娟只好无奈地嫁给老朱，生下荣高以后就去世了。由于美玉的不告而别让老朱着急万分，他向张刚透露出荣高不是自己的女儿，他娶文娟时文娟已怀有任礼的孩子，所以他宠坏了美玉。三个年轻人被美丽的脱衣舞女郎吸引到了歌舞团，歌舞女郎白雪身世可怜，她被卖到歌舞团以后就被流氓控制住了她的行动，没想到情窦初开的子侯却对她动了真情。大冠为了讨老爸的欢喜约荣高去看电影，但临时却要子侯替代，情非得已张刚说出了荣高的身世，这下大冠才恍然大悟，立刻阻止了子侯和荣高的交往。美玉回到了老朱的身边，但是始终和荣高相处不好，老朱夹在中间真是左右为难。荣高知道王叔叔跟自己的母亲曾经有过一段情，也才了解爸爸为什么从不怀念妈妈，而心中只有二妈，令他无限感慨。还好有大冠经常陪伴他来疏解心中的不快，使他们的感情有了更进一步的发展。大胆的阿才竟然敢约美玉去跳舞，好死不死竟然碰上大冠和荣高。荣高啊，妈，你也来跳舞啊？我只是来这看看，我不会跳舞。记得以前我们还没搬来这里的时候，你好像很讨厌这种地方啊。这样子也好了，回去老朱就不会误会了，他总不会说我跟他女儿一起在外面偷 K 呀吧。你讲这些干什么啊？出来玩就是要快乐嘛。喝饮料，喝饮料。荣高，要你的吗？来，我忘了自己的。我想回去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不让你走。这个舞会是为你跟猴子开的，你现在走的话，那我把舞会取消，不要跳算了。好吧，这就对了嘛，快乐的玩，先不要想别的事啊。阿莫，好了没有？好了，你准备关灯了。好，猴子音乐。好。梁英啊，欢迎了。等一下，尽量跳，点心饮料啊，自己动手。这里啊没有主人，所以就不用开舞了。大冠，猴子，音乐。Hold me close, hold me tight, make me thrill with delight. Let me know where I stand from the start. I want you, I need you. 可是你跳是舞吗？阿莫，我不会跳舞。哎呀，荣高，邀你嘛，把你手放在这边。我真的不会跳舞。哎呀，没关系了，来。All my cares disappear, darling. You're all that I'm living for. I want you, I need you, I love you more and more. I thought I could. 大冠，听我跳。哎呦，我没空了。对不起，就接一下。那还紧呢，手碰都没碰到就变别人的。怎么自己一个人吃饭呢？大冠、阿才呢？
还没吃完饭，怎么把菜就倒掉了？领导的代志啦。哎，小姐，什么领导代志？我家不是你家啊。小姐，你的气也差不多消了吧？你看看我这张脸被你打成这个样子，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想的。秀金，秀金，啊，走开呀！太太，干什么了？太太，哎呀，太搞笑了，讨厌的。不要这样嘛，夫妻这么多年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好了，趁现在家里没有人，你要我怎么跟你道歉，都可以。棒，太太，棒哦。你到底要怎么样嘛？我不过是打了你两耳光而已，又不是什么血海深仇，大不了我还你两耳光嘛。来呀，如果这样能让你高兴的话，你打呀，打呀，打呀！打你打我，你惊你哦！你看，秋姐，把你惹黑我了！你真打了你？哇，正点嘞！哎，我要，我要，要我头啊！荣哥，我救他，他只会跳这种舞吧？而且只是跳舞而已，不代表什么。哎，你要去哪里？我只想出去透一下气。我陪你去啊。
不用了，大冠，我真的没事，我只是想出去透一下气。哎，荣哥，真的没事。荣哥。跟你跳舞的感觉很痛哎，为什么？扎到我的脚了。对不起啊，大冠，你跟我跳舞吗？不跳了，你怎么那么烦啊你啊？跟我跳舞吧。不要，哎，不要拉着我妈的嘞。想念你的，想念你的。我爱唱的那一首歌，蓝色的街灯，你别在街头。王子宏，你怎么自己一个人在这儿？李彤没意思啊。原来你也不喜欢跳舞啊。喜欢，只是没心情跳，还不如出来透透气，喝点酒嘞。你喝的不少哎。没有醉，都不算喝了。哎，为什么一定要喝醉呢？就是舒服啊。醉了可以让我忘记一些烦恼，而且醉了可以让我想起一个人。谁呀？是白雪吗？奇怪，每次我脑子清醒的时候，我怎么努力想，白雪总是进不了我脑子里面。可是一旦酒精发作，我就满脑子都是白雪，感觉她好像在我面前，我一伸手就可以触摸到她了，好真实，好真实啊！那你现在看到她了吗？就这点酒啊！啊！哎，龙哥，陪我去空屋吧。哎，等一等，去空屋干嘛？陪我去找白雪。找白雪？对，找白雪。空屋里面有我跟白雪的回忆。可是，这怎么办啊？哎，谈不完他们的，走了，陪我到空屋去。猴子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跟龙哥到空屋去啊。啊，龙哥我要去啊，不行啊。为什么不行啊？荣哥他今天是舞了舞伴，我只跟他跳过一支舞。哎，你找别人跳吗你？哎，荣哥我们走。阿木，你跟大冠说一声。Earth angel, earth angel.Will you be mine? 什么？ My darling, love you all the time. 阿才，你当我是什么人啊？ I'm just a fool, a fool in love. 哟，美玉啊，那么亲热了，都已经两天了，那给见啊？你说的什么话？美玉啊。像刚跟小孩子的对不对？哎呀，跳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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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跳哎，就就干什么你？哎，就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知道？亲他一下嘛。啊，你亲猪妈妈？嗯，是啊。啊，我看他很怕的样子，想替他疏解一下。
谁知道会变这样的？哪里了？嗯，舅，你活该了，他得替帮了吼。哎，快去给他道歉一下吧。道歉。Man 的，哇，真看不出来，龙哥的二妈还真有原则哎。不过这样也好，我就放心。哎呦，大官，你在那边叨什么啦？大哥，不行啊，太衰了。大官，龙哥跟猴子走了哎。走了？哎，去哪里啊？他们是要去空屋哎。哎，去空屋干嘛？我不知道啊，龙高师范马上就要回来了。那怎么会这样啊？他人都跑光了，跳个屁呀！还有我。拜托你呀、啊！哎，真的，还有你，哎，太好了，这边坐，这边坐。哎，阿琴啊，你可不可以留下来帮我照顾这些人呢、啊？好不好？谢谢啊。大冠，这是你第一次跟我说谢谢。哦，是吗？嗯，我好感动哦。我就知道我对你的努力终于没有白费。啊，没有白费，没有白费。哎，阿琴啊，你去看看他们那个糖果饮料够不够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去。谢谢。哎呦，干嘛？你去管管你妹妹好不好？我快受不了了啦！大官，这是执着，我喜欢他的态度。啊！哦，你两个感情的啊、哦！你为什么要点那么多蜡烛啊？我喜欢蜡烛光。感觉比较柔和，不刺眼。哦，哎，要不要喝酒啊？哦，我不会喝酒，谢谢。你失去了一项乐趣。对啊，我爸希望我把白雪完全忘掉。这样就能忘掉吗？怎么可能？可是你爸却认为可以，对不对？就好像把我妈忘掉一样的简单。哼，你爸还真冷血。不。他不是你想象中这样子。我记得他跟我说过，说他离开你妈的时候，心里也非常的痛苦。他跟你说过这些？嗯，就在这里啊。这是第一次，我和我爸像个朋友一样，互相聊着心里面的话，聊着聊着，他甚至也哭了。哭了。对，在那一刹间，我突然也感觉到，大人其实不是我们想象中这么坚强的，他们也好脆弱，他们心里面也有好多解不开的心结。这点我很赞同，我爸也是这样。可是我对你爸，哎，我爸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爸，我也不替他做任何的辩驳，所以，我们不要提他好了。提我的白雪，别忘了，我们今天来这的目的。来，喝点。哎，我不会喝
进我这一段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感情，干了。王子豪，少喝一点吧，会醉的。哎，各位，等一下过去啊，各自找对象，时间一到我们就关灯。哎，要记得哦，只有5秒钟哦，不然出了什么事我可不负责哦。哎，等一下，阿琴是我老妹，你们谁敢对她怎么样，我就……哎，你少啰嗦了你。好吧。舅，有没有兴趣啊？哎呦，这些小女孩子我哪有兴趣啊？你进来就好了，我帮你关灯了啊。好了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哎，大家继续找对象。上的，那个有辫子穿背心的那个，不错。哎，猴子开开玩笑，你当真的？你不能跟我讲。放心的，好好享受啊。哎，你们好了没有？我关灯了。记住啊。猴子一定要留给我，今天我一定要把这个仇报回来。走。
什么要把自己折磨成这个样子？起来吧，我们该走，我送你回去。白雪，你不要走！你干什么啊你？白雪，让我抱着你，让我紧紧抱着你。王子豪，我不是白雪啊，王子豪。不要，白雪，我要你。王子豪，你喝醉了，王子豪。我怎么样？你敢打我？是谁告诉你？你听谁说？你听谁说的？是谁告诉你的？我爸亲口告诉我的。说的都是真的吗？龙哥，你可千万不要告诉我爸说是我说的，要不然我会被他打死的。怎么说？这都是真的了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龙哥，要去哪里？我送你。求求你，让我自己回去。龙高，我求求你。龙高，猴子，小心啊！小心！啊！被你害死了！完了完了，这要祸闯大了。我是王叔叔生的，我不是爸爸生的，我是王叔叔生的。谢谢。哎呀，真要命！早知道会弄成这样，我怎么敢打呢？来来啊，我得外面去。我看明天要买点东西去给秀晶啊道个歉。没有用的，他不会接受的。他这个人呐，脾气拗得很，除非他自己认为够了，要不然的话，哼，你看着好了，一定是没完没了。这么说，那不是跟美玉一样吗？所以啊，他们两个才会吵起来啊。怎么办呢？
梅姨我也叫不动他。不管了，不管了，等过段时间气消了再说吧。倒是我，现在糟的连睡觉都提心吊胆的。嗯，这一点我们梅姨还不至于这样。来来，喝点酒吧，别管。给秀君睡着了，你再回去。哎。来来，我敬你。爸，荣哥，荣哥，你怎么了？是谁欺负你呢吗？爸，大焕呢？我听说你们在一起啊，他人呢？爸。为什么是这样？为什么是这样？哎呀，什么东西怎么样？你倒是快说，别光哭嘛，真急死我了。是啊，荣哥，有什么委屈你说出来。要是大冠，你放心，我绝不会放过他。什么事啊？哎，荣哥，你跳完了？美月，没事，没事，进去休息，去休息。爸。我不是你和发生的，对不对？想念你的，想念你的，我爱唱的那一首歌，蓝色的街灯，你别在街头。去休息。爸，我不是你和发生的，对不对？是谁说的？荣哥，你从哪里听来的？是谁这么无聊跟你说这些？不，不，你骗我，你骗我，你骗我！我不是你生的，我是马和王叔叔生的，是不是？荣哥。爸，回答我！荣哥，你可能……张刚，是时候了。拿住！没错，你不是我生的。你的父亲就是王叔叔。告退去。爸爸一直瞒你这么久。不要说，
妈的，真重哎！哎，猴子，醒醒啊，到家了。刚刚去尿尿，那我现在回去睡觉了。好了，你别装了，你我问你，荣哥的身世是不是你搞出来的？没有啊，还说没有，看你脸上表情就知道。我又不是故意的，还敢找理由？你晓不晓得闯了多大的祸了？其实知道了也好嘛，落叶归根，认祖归宗嘛。屁！我告诉你，任何事情我都能原谅你，唯独这件事情我饶不了你。我今天非要好好的教训你这不可。我，妈，快起来！我来，叫天花板男人不管用，我告诉你，好，爸，哎，你俩在干什么？妈，你看爸，你干嘛？你手举着吗？刚才打我是不是？打！我是在教训大怪。我，哎，妈。你干什么？怎么样？还奇怪呢，我儿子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很好呢，你为什么看到他就想要打？怎么样？是不是你被我打得不够爽？我送脚，我送蚂蚁，我送坏蛋，给小心！哎，你听我说嘛，你不要动不动看到我就生气嘛。对呀，我一看到你，我的鬼猫会。好，你生气你生气，你要怎么生气都可以，但是今天我一定要教训大怪。干！我告诉你，你快点，你干啥爸爸妈？不是我，咱也他。你问他吗？你大冠呐，你到底又做了什么事了？我，你怎么了？你，哎呀，他把荣高的身世告诉了荣高。哎呀，这种事情怎么可以告诉荣高呢？我不是故意的啊！你还敢说？啊，把你先拍下位了。但你不是也觉得大冠不能这样做吗？对啊，我也有这种感觉啊。可是囝是我的啦，我袂堪要，让你给我拍一个啦！小心你！我怎样？这不是，好了，算了，随你便吧。死囡仔！妈！妈，我告你老爸给你推了，你这种事情怎么可以告诉朱荣刚呢？朱哥，我不是故意的啊！猴子他喝醉，他想对荣刚，当时不说也不行啊。啊，那个朱荣刚听了怎么样啊？我现在还不知道啊。要是给那个三八美一知道哦，他就有正大光明的借口啊。什么借口？嘿，你这该看，他会利用这个机会哦，把朱荣高赶走了。啊。想念你的，想念你的，我爱唱的那一首歌。蓝色的街灯，永远在街头。
荣高，荣高，荣高。爸爸知道你一定没有睡着，你一定知道爸爸在跟你说话。在爸爸肚子里整整二十年了。认识你妈的时候，我和任理、张刚，我们都还在部队里。我们三个人只要一有空，就到诊所去找文娟。文娟人好，又解人意，大家都很喜欢她。直到有一天，那时候爸爸刚从部队退下来，文娟突然来找我，他要求我娶她。当时他肚子里正怀着你，你一定会问，他为什么不去找王仁礼？他不能找，因为失散的湘云就在这个时候找到了仁礼，他们有婚约。文娟宁愿牺牲自己，也不愿意破坏他们。你呢，爸？为什么你也愿意这样牺牲自己，接纳完全不属于你的东西呢？为自己所爱的人做的事，那不叫牺牲。你妈为人你做的一切，我为你妈做的一切，都是因为爱。那种付出是没有条件的。爸，你跟妈真的好傻，好傻。是傻，但是我们都无怨无悔。爸。